哇！如果你仲唔嚟揾我，我都唔知道你咩样啊！真系啊！得，听日我去接你啊！总之不见不散。好，系咁先。干啥呀？你取个电话。哎，老公啊，问你啊，这业主人这包裹咋还没送去啊？咩人啫？咁兴奋嘅，香兰啊，嗯，会唔会系老请啊？哎，我讲笑啫，俾个水缸你老公做胆，佢都唔敢啦。啊，不过我要提醒你一句，你睇下佢一见牙唔见眼咁，小心啲好。哎，搞掂搞掂，啊，第日唔理你去到边，我都揾得到你。望住我做咩？谁呀？新认识的？咩新认识啫？廿年老友噶啦，十五年前咧同埋一间厂嘅，啊系。你入厂嗰时佢走咗噶啦，啊！佢今日话嚟探我，工友啊，系啊系啊，大嫂啊，啊，你之前个系佢工友咧，公公下先变咗老婆啫嘛。唉，你讲乜啦？你个男人嚟噶，十五年冇见噶啦，啊，即系话时话出嚟，眨眼眼啊，过十五年啦。男人老狗，你使唔使咁兴奋啊？搞到我以为你初恋情人添。系。你唔明噶啦，我兴奋有原因噶。啊，啥原因啊？我见到佢我就有钱啦。你就有钱啦？啊，他是来给你钱的？吓，啊唔系，唔系俾，系还，因为佢争我2000蚊。啊，大伯啊，你头先好似讲话你哋成十五年冇见噶啦噃。系啊，我十五年前借俾佢噶嘛。哦。哎，咁嘅，即係佢十五年前咧就辭職翻鄉下，啊咁啱得咁巧啊，俾賊仔偷曬啲嘢，咁身無分文嚟點翻至得㗎？咁你知我份人啊心腸好啊嘛，咪借咗2000蚊俾佢咯。十五年至今未還，啊、好人都有限啦。唔係，我都以為佢唔記得㗎啦。啊，點知佢突然間話嚟睇我啊，真係。哎，老公啊，那他跟你說是來還錢的呀？哎，仲使問咩？還錢佢揾我做咩先得㗎？係嘛？哎呀，好心你哋唔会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啦！佢唔系咁嘅人嚟嘅，佢份人好老实，绝对唔会赖我啲账嘅，知唔知啊？老公啊，那你明天啥时候去啊？有好多包裹没送完呢。哦，诶，得，你放心啊，今晚加班加点，我全部送晒佢啊。总之你听日就开开心心会老友。哎呀！哎呀，今日，哎呀，真系你！哎呀，我睇到你噶啦，想吓你跳噶啦！坐，好，坐。哎呀，啊，好耐冇见喎！啊，你仲系咁嘅样？讲笑啦，几廿年仲系咁嘅样，你真系，你成个都肥晒，真系肥，即系话你健康啫。哎。你仲着翻工作服嚟喎？你谂翻起身啊？谂翻起身，呢件系工作服嚟噶嘛？吓，十几年嘅感情，边度会唔记得识噶？公哥，你真系好人，好男人啊！好男人？你念旧嘛？念旧就好男人啦！吓，我，切，你睇下，着起十几年前嘅工作服嚟见我，唔单止系念旧嘅好男人，仲系好浪漫嘅情怀添啊！你真系。浪漫系啊，你都怀旧装嚟噶嘛，系嘛？嘿，你都着呢件衫啊，我就醒一件事啊。十几年啦，真系，我有件嘢俾你。嗱，海参嚟噶，靓嘢嚟嘅，真系嘅，收佢啦，收佢啦，嚟啦，嚟啦，收佢啦，哎呀，真系靓嘢嚟嘅，靓嘅啦，食食，嚟啦，食食啦，嚟啦。喂，根啊！两支公啫喎，点咁多嘢嘅？哎呀，你唔好见外啊！呢几年咧，我喺矿山里边咧就揾到啲钱，系嘛？所以今日你中意点咩嘢就点咩嘢，嚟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哎呀，食咁多嘢个肚胀噶嘛，肚胀件衫咪箍身噶啦，真系箍身喎，箍身咪松多裤头带咪继续食就系啦嘛。嚟，食嚟。哦，根啊！你真系记得呢件工作服嘅事？记得件工作服啊！十几年前一发落嘅时候啊，唔够个礼拜啫，我就辞咗职啦。上边啲领导咧要我收翻件衫，好在你同我讲咋，
講咗之後咧，然後先唔收翻，我就著一件光鮮嘅工作服翻屋企。哎呀，幾醒目嗰陣，多謝曬你啊，光哥，真係多謝曬。呢度啊，真要敬你一杯。唔係，光哥，多謝曬，多謝，敬你一杯。嚟，哎呀，以茶代酒，敬你，敬你，嚟。哇，好大條啊！正啊，大伯啊，你個 friend 好有錢噶，係啩？開礦山嘅嚇，咁啊即係礦主啊，咁啊非一般有錢啊！哎呀，咁你使鬼扮窮咩？係唔使扮啊，少君扮都冇用。啥意思啊？他沒還錢給你啊？佢根本就唔覺得我係窮啊，仲話我著呢件衫咧懷舊喎，夠浪漫喎，唉，真係。大伯啊，咁佢有冇提下即系借钱呢件事啊？借字冇提啊。唉，即系话时话咧，人哋赞你两句啫，就唔使人还钱噶啦。唔系啊，即系我觉得佢咧就好似完全唔记得咗佢争我钱嗰回事。诈傻扮懵嘅啫，呢挺人我见得多啦。如果他冇心还钱俾我嘅，佢走嚟揾我做咩咧？吓，仲要送咁重礼添。大伯，咁你不如直接提醒下佢咯。系咯。哎呀，十几年冇见噶啦，一见面嗌人还钱，唔好意思噶嘛。诶，得，听日一于带佢就地重游。以前的工厂都倒闭了，你去哪儿就地重游啊？你游边度都得。你主要俾佢見下咧廣州呢幾年嘅變化啊，然後就同佢討論下，話呢啲變化咧全部係靠錢支撐起身嘅。如果冇錢啦，乜都冇。不是政府規劃的嗎？政府規劃都要靠錢嚟支撐噶嘛，係嘛？誒，呢啲叫做醉翁之意就不在酒。誒，啊，有時大伯都幾醒目噶。我明啦，你唔明啊？哦，咁咪得啦，明得。喜事儿来的哦，那你干嘛还愁眉苦脸的呀？正因为系喜事，我先愁眉苦面。嗯，因为我封咗200蚊利是俾佢。啊！
我明啦，大伯，知你有出血。不过那两千元咧，佢有冇俾翻你啊？如果佢俾翻我啊，我就唔使肉赤嗰两嚿水啦。哎，你不是去跟他一当年去了吗？他就没一直来啊。佢仲开解我啊，嗌我唔好成日回忆以前嗰啲嘢，因为成日谂嗰啲唔开心嘅嘢咧，就冇幸福嘅咁啊。哎呀，呢条友真系下巴轻轻啊！你试下，你争佢两千元未还，你睇佢悲唔悲观啊嗱。乜佢仲讲添啊？我哋唔应该向后睇，应该向前睇咁啊。向后睇佢都已经唔记得咗争你钱件事啦，乜向前睇咪更加之冇希望。大伯一早就叫你直接提醒佢噶啦，系咯。我系点鬼知佢份人咁鬼牛皮灯笼噶？系咪讲紧大伯借咗钱俾人收唔翻，仲要倒贴嗰两百啊？嗯，咁啫嘛。哎呀，咁啊简单啦。嗱，人哋生仔你啊俾封两百蚊嘅利是人，你同佢讲，你话你个仔系天佑咧，生日搞个大 party， 你封翻两千蚊利是俾你啦。啊？即点啊？人情往来有得谂喎。就算人情往来，人也不可能付两千块钱的大红包吧？系，喂，唔使搞咁多嘢。我一于再揾佢，啊，就同佢讲，而家生活指数高啊，物价贵啊，嗰啲钱唔襟使噶。总之我下下都提到钱，我就唔信啦。佢谂唔翻起佢争我钱嗰呢回事。边个啊？阿哥啊！哎浴缸里面连曱甴都有啊！好在我冇用咋，呢间就系佢嘅心情点同佢讲啊？系咪啦？氹得佢开开心心，再同佢讲嗰两千蚊嘅事啦。啊！呢间酒店唔掂，我哋唔住呢度。喂，你行李箧喺度啊嘛，我帮你执嘢，你换衫。做乜嘢啊？我咪帮你换个间好嘅咯。算啦，我听日就走啦，换乜嘢噃？听日就走啊？屋企有啲事啊，所以我要赶翻去。得翻一日啊？咁啊要揸紧啦！揸紧乜嘢啊？冇嘢，我系即我意思话，我应该即好好地同你倾下偈。你谂下呢十几年，唔知仲有冇下次十几年噶嘛？系嘛？你唔好理咁多，总之听我安排，搵嗰间酒店，包保你食得好，瞓得好，心情靓，好嘛？你换衫，你换衫，我帮你执嘢，唔使客气。阿根啊，吓呢边。大伯。今日有个人打电话嚟找你，你不在度，佢嗌你打翻转头。系咩？哦，边个？我唔知啊，我抄低咗个电话号码，话有急事。咁我送咗人哋上去先啦。阿光哥啊，你唔得闲嘅话咧，我就自己嚟。吓，嚟你屋企即系自己屋企一样啫，系嘛？我自己，我自己。咁你上去先。好好好，我即刻过嚟。我吓咩？你话有贵宾到，贵宾系佢啊？咁咪佢咯，系。他说他住开那间酒店蚊多。哦，你拿回了钱了？未啊。未，那你叫他住贵宾房，那房费谁出啊？哎呀，我带得他来，当然我出的了。蛤？大伯啊，你傻了没好回啊？之前封利是两嚿水，现在房费又三百，那个氹越来越大了。哎呀，没计了，今天是他来广州最后一天，都放心放心。啊水瓜打狗唔见倦，勤力咧就实有好日子过嘅。你睇你，又开旅馆，又开埋，又开埋物流添。系咩物流啫？一个小小嘅投递站啫嘛。迟啲就系物流公司噶啦，系嘛？啊，我都话你噶啦，真系唔识唔识，搵到大钱啊！你真系搵咩大钱啊？搵两餐嘅咋？阿根你都知噶啦，而家啲物价咁鬼高啊！啊，唔好话我买唔起屋啊，凑个仔都唔知几大压力。屋都未有啊！你见噶啦，仲系同老豆老母一齐住啫嘛。哎呀，阿光，你有个仔噶，要勤力啲啊！你点都要买间屋先得噶。所以咪话压力大咯。系咯，我都听人讲话咧，凑大个仔到十八岁啊，起码要两百万。唉，咁咪话两百万啊！我而家咧
连2000蚊我都揾唔到。你一个月2000蚊都揾唔到啊？啊，咁唔系啫，即系喂，即系一个星期揾唔到2000蚊。你讲2000蚊咧，我就谂起一件事啦，好耐以前噶啦，系系好耐噶啦，好耐噶啦。2000年嗰阵咧，我就揾到个女仔啊，结咗婚，点知咧就后屘离咗婚啦。你讲2000年，我仲以为你讲钱嘅事添。咁啊，讲讲钱啦，冇钱点掂啊？啊，而家得啦，有钱啦，所以就娶咗老婆。嘿，老婆有本事。哦，咁唔阻你休息啦。到时我就去食饭。好。你让俺去跟他要钱啊？这我实在开不到这个口啊嘛。那你也不能把俺推出去做恶人呢。那你这样你就说我去了送快递，你是瞒着我偷偷地去找他。那好吧。啊，那俺就厚着脸皮去做一次黄始人。哎呀，玉刚啊。不行。啊，俺得找个人跟俺壮壮胆才行。哎，毕伟。哎，老张。哦。啊，你好啊，阿江咧就去咗送快递，我系阿江嘅弟妇，呢位咧系阿江嘅老婆，专登拎啲水果盘过嚟。对啊，你睇我呢个脑啊，真系成日知道阿江咧结咗婚生仔啫，本嚟咧就一早过嚟咧，应该同阿嫂问好嘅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哎呦，没有没有，别这么说，咱们今天不也是头一次上门嘛？唔系嘅，我第一日嚟就应该同阿嫂问好。嗱，我有啲嘢俾你。啊，不用了不用了，你睇呢条裙，嗱，老实同你讲。呢条裙咧，我系买俾我老婆嘅。哎呀，因为佢太肥啊，着起上嚟唔好睇。你拎住，拎住，系系啊，嗱，呢样香水俾你，要嘅，呢样香水啊，正式法国香水嚟嘅，啱晒噶。唔系咧，那个阿根行，其实俺们今天来吧，是想说，哎，我知道，光哥。唔得闲啊嘛，系嘛？又唔系啊，刘生，即系我阿嫂嘅意思咧，佢即系话咧。人情还人情，就数目要分明啊！你即系话俾紧钱我咯噃，咁唔得噶！我同阿光咁多年嘅朋友啦，你送翻钱俾我喎，咁阿根啊，那个俺昨天才听说你刚生了个儿子哈，你看俺也没有啥见面礼，俺这儿吧，哎呀，没事没事，俺这儿有个月亮石，可灵呢，送给你儿子。啊？哎呀，我仔叫刘浩月啊。哎呀，个咁靓个嘴，咁样，哎呀，带我仔个，哎呀，真系，你两公婆啊，真系冇得救噶啦！人哋送条裙俾你老婆啫，你老婆啊即刻揞粒嘴俾人哋，喂，嗰粒嘴都唔平噶。知你哋啲女人就冇用嘅，睇嚟都要我自己亲自出马。哎，打住！啊，你都亲自出马三回了。哎，喂，呢次唔同啊！呢次我有尚方宝剑噶咩啊？啥呀？当年佢写落嘅借条咯。哎呀，咁有借条，你啊俾张借条佢睇啊，系啦，使鬼搞咁多嘢出嚟咩？哎呀，咁一见到人哋十几年冇见嘅，攞张借条出嚟催人还钱，咁同黄世仁有乜区别啊？黄世仁咪黄世仁啦，点啫？加得有借据噶，啊你乜都唔使讲啦，搭张嘢俾佢睇下，系嘛？等我帮你。唔唔使唔使唔使。既然唔使出声嘅，咁我做一次唔出声嘅黄世仁。康其光借刘德根2000蚊，即系我借你2000蚊啦。呢钱唔使还啦。啊？咁梗系啦，呢几日你成日陪住我，工都唔翻，我仲使你还咩？唔系我，阿光哥2000蚊啫，好小事啫。唔系嗱阿根。即系我觉得你有啲搞错咗咯，冇错。康其光借刘德根2000蚊啊嘛，唔系，即系唔系我借你2000蚊，系你借我2000蚊啊。诶，对啦对啦对啦，吓你借我2000蚊，即系我借咗俾你2000蚊啦，系嘛，一样道理啫嘛。公哥，嗱呢个借条我收翻，嗱大家算数啦，好嘛？嗱，唔好先，唔好先，咪咁未搞清楚，唔系咁嘅意思啊！哥，人家人家花甲花开去。你咋了？哎呦，打碎东西。
西啦？好似系啊。哎，你说你咋这么不小心呢？总部都说了，你这样打碎东西，别人会投诉的。你再投诉，咱们这个临时收发点就给撤销了呀。哎，这是老做的包裹哎。哎，好像是他老家寄来的吧？完蛋了。这要是网购的还好说，这老家寄来的，这寄的啥呀？老婆，我包裹到了没？老座，你那包裹还没到呢，谁给你寄的呀？前女朋友啊？前女朋友？嗯哼。前到啥时候的女朋友啊？就是我过年回老家的时候在老家认识的，不过现在分手了。啊？慢，你分咗手佢因咩事仲要寄嘢俾你咧？那东西是我送给他的。现在分手了，他当然要还给我，这个蛮重要的。包裹到了，马上通知我，好啊！哎，不，对，嘿，今日买咗啲西红柿，点啊？去试下咧。哟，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的噶？你知噶啦，嗰啲柿你放耐咗唔新鲜唔好食噶。嚟，有。咩？你干嘛呀？唔系啊，我想搞清楚打烂嗰啲系乜嘢嚟噶嘛。真的蛮甜的啊！你中意食就得啦。啊，系啊，老左。嗯，头先听讲话同老家个女朋友分咗手啊？分啦，彻底分啦，是狗拉不狗狗啊！我暗中摧眉折腰事权贵，使我不得开心眼，我最有骨气的人。哎，老左啊，分个手啫，使唔使搞到似咩深仇大恨咁啊？真系，佢虾你？他啊？我跟他欺负我，我欺负他差不多。他崇拜我，崇拜的都不得了，我都没给他机会。你也知道，我们江南女子那一个个那是温柔贤惠，是吧？又灵动又灵巧，而且长得又漂亮，那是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，汽车见了都爆胎的。那老座，那你刚才说那个士可杀不可辱，那女孩侮辱你了？她侮辱我干什么？她爸妈不是好人啊，跟你说那都是坏人。势利眼，让我娶他女儿，必须要在杭州买豪宅。杭州啊，房价多高啊！要不就到乡下去盖三层别墅。哎，他这是逼着我和他女儿分手，你晓得吧？势利眼。哦，咁即系你俾人飞嘅。我提前三天就把他给甩掉了。要说胜渣啊，不是我，那是他。我跟你说，而且这次我分得特别彻底，我还要把那个定情信物要回来，他给我寄过来了。那你的意思说，那快递是他寄给你的定情信物啊？是啊。话是话，你个定情信物是咩嚟嘅？哎呀，这个柿子真的好甜。哦。还有吧？厨房有。我再拿一个。哎呀，做咩两公婆？揦埋口面咁，打烂人老作啲嘢啫嘛，咁咪照食话俾人哋听啊，系啦，然之后讲声 sorry， 你有佢会投诉你咩？即系我哋唔怕俾人投诉啊，主要系唔想伤下老作个心啫。对啊，咁一唔系咧就拆开嚟睇下，睇究竟系乜嘢嚟嘅，咁然之后咧就买翻个一模一样嘅放翻入去，咪神不知鬼不觉咯，系嘛？拆客人的包裹啊？那违反行业规定的哦。咁又唔得，狗唔得，寡母婆咁多心思，废材嚟。唔系，好，听你讲，拆开嚟睇下。啊！哎呀，死咯！青花瓷啊！啊！佢唔会系古董嚟啩？古董啊！完蛋！那咱们倾家荡产也赔不起啊！去咯！哎呀，唔使惊啊！凤溪陶瓷厂出厂噶，哦，唔系贵嘢，唔使惊，冇事。哎呀，吓得我啊！咁都好啲。啊，是。啊，唔系，砌翻好佢，睇咩样嘅，到时咧，诶，睇下搵唔搵得翻一模一样噶。老婆，翻转头。嗱，呢个字，吓。这个瓶口小，这个哪有那么小的瓶口啊？系喎，不是这个。第二页，那个点啊？那个，这是个树叶，这是盆花，你看清楚了？哎呀，又唔系啊咁。
哎呦，完蛋了！你说，那淘宝几万家商铺都找不着，咱们上哪找个一模一样的赔给老做呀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光阿光。嗯，好心你啦，几十岁啦，就好似细佬哥咁样就玩手机，得闲系嘛？同我抌咗个煲。啊，无啦啦做咩抌咗个汤煲嘅？漏水咯，抌咗佢啦，我买过个新噶啦。哦。哎呀，好腥啊！印住嗰啲啊，箍煲嗰啲屑屑吉亲啊。咦，系喎，陶瓷可以箍噶噃。都是阿媽提醒我的，所以我就找了一個箍煲佬，將那個花樽箍到密密實實，滴水不漏，送了給阿老座。老座簽收了？那他打開一看，不就知道那瓶子是碎過的了？這層我想好的了，萬一他發現了，我就說寄來的時候就是這樣的了。喂，大佬啊，我沒有聽錯是吧？老座女朋友寄來的定情物你打爛了，跟著箍好送給阿老座。嗰、那個箍煲佬啊，幾好手勢嘅，乜人工啊，揦嚟啲真係。你係咪傻咗未好翻啊？咩？你試諗下，阿老作攞咗個包裹，爛咗嘅，係咪？咁啊，唔懷疑你咧，佢就會懷疑佢女朋友嚇。佢女朋友將啲嘢打爛咗，佢肯定會俾電話佢女朋友，就問係咪你打爛嘅。咁佢女朋友話唔係我打爛嘅。咁你箍煲嘅事係咪穿煲啊？你看，你看，就說吧，這麼做都不保險吧？唔單止咁喎，大佬咧打爛咗人哋嘅樽又箍翻好，咁即係講明咗咩啊？講明咗大佬私拆人哋嘅包裹，性質就唔同噶啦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！那这事要是被总部知道的话，喂，老公你干嘛去啊？我要老婆陪你道歉啊！喂，老，耶？你见到个花樽啦？这不在这儿了吗？真的不好意思啊，老左，这有什么呀？不就是晚到了一两天吗？这个快递呀、啊，迟到个一两天，甚至一星期，这都是正常的，没关系，没问题。啊？不，咁都冇问题啊？喂，个花樽箍过个喎。哎呦，你眼神真好，你这么远都看出来是箍过的。我跟你说，阿光，箍过就对了。咩意思啊？哎呀！是这么回事，这个花瓶呢，以前我送给我女朋友的，我女朋友呢把它打碎了，我说打碎了以后，那你也得还给我，哎，她就箍好了，给我寄回来了。乜你觉得那个花樽系佢箍嘅？不是他箍的，是你箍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他箍好了，这证明什么呀？这想跟我破镜重圆，想跟我复合呢？哎，不过你咪话佢父母反对嘅。他父母是反对啊，他呢比较柔弱，也没什么主见，所以他父母一反对，哎，他就完了。哦，他现在觉悟了，是不是啊？他既然觉悟肯回头了，是不是？那我就很高兴啊。啊，好嘢，咁我走先啦。唔系啊嘛，阿老座以为咧系佢女朋友发出破镜重圆嘅信号啊？系啊。都不知道几开心。你不是去赔礼道歉的吗？你怎么能让老座误会的女朋友跟他破镜重圆呢？我见佢开心成咁样啊，点忍心讲至得噶？再讲啦，佢又冇话要追究我责任，所以我你企翻好，企翻好，企翻。你认为侥幸，我啊认为咧问题严重咗。点严重化？你咁样做嘅话咧，会令到老座咧对呢个女仔咧有激情，而呢个女仔咧又冇咁嘅意思。你是不是会令到老作咧衰多以前重咧？到头嚟，老作好清楚，你察觉佢嘅包裹。喂，呢层我真系谂唔到喎。咁而家点啊？有乜点啊？帮佢哋复合系冇可能嘅，因为我哋都唔识得嗰个女仔。唯一嘅方法咧就系将老作误导翻嚟。嗯，误导回来啥意思啊？要啊，老作咧继续以为咧，佢女朋友咧箍翻好嗰个樽吓。但是又要告诉他，箍好的樽子不代表破镜重圆。哎，怎么搞的？怎么老不接电话呢？嘿，老左，哇，看这么小，好像打紧电话给个女朋友啊。是啊，打过去就挂，打过去就挂，挂了我十几个电话了。哎，
你怎么知道的？冇，我听我大佬讲咧，就你女朋友 call 翻个樽还俾你咁啊，好似想破镜重圆咁嘅意思话。是啊，喂，老左啊，即我忽然间谂起咧，破镜就即未必可以重圆噶。为什么？因为咧，即系话证明咗你女朋友咧就非常之素养啊。你試諗下，係咪打爛咗個樽啊，還翻俾你嘅話，咁大家都分咗手噶嘛，好冇禮貌噶嘛，係咪？所以咧就箍翻個樽還俾你。我告訴你啊，這個瓶子打碎了，要還給我，這是我的主意。他現在粘好了，給我寄回來，這說明他回心轉意了，你覺得吧？即係你嘅意思，他想復合，佢想復合你就同意。啊！你唔好唔記得啊！當初啊，係佢老豆老母反對嘅，睇你唔起啊，話你寒酸咋。正所謂啊，人爭一口氣，佛爭一炷香。你何必要？我何必為了不屬於我的一片樹林而放棄我眼前這棵大樹呢？再說了，這個女孩長得又漂亮，家境又好，而且她是獨生子女，托娶了她可以少奮鬥20年。你睇下佢啊，真係冇鬼用噶。我以為你好有骨氣啊，唔會跪地棄豬乸噶嘛。啊！原来你仲系贪埋你嘅钱，我就是贪他的钱，怎么的了？趁此这鱼和熊掌可以兼得，我干嘛不要呢？人哋有讲话复合咩吓？你打电话俾人啊，人哋都唔接啊！你看看外边，现在在下班高峰期耶，说不定他正在车上，说不定他正在堵车，说不定他正在吃饭，说不定他正在开会，他有100个理由不接这个电话。别，老左。即阿祖嘅意思，即系话咧，破镜系冇可能重圆噶。唉，即系佢箍翻个花樽啊，吓！但系嗰啲裂纹永远都喺度啊，消除唔到噶嘛。你今日好翻，第日都仲会分嘅。咁你干脆就长痛不如短痛啦。哇，这就不对了。我跟你说，有些夫妻磕磕绊绊一辈子，但是人家还是白头偕老，是不是？哎，你们哥俩今天来干嘛的？劝分的是吧？我不送了。事到如今咧，只有一个办法，就要等阿老作咧慢慢疏远嗰个女仔。只要佢哋唔来往，你就安全。喂，你估老作会唔会疏远佢？你睇佢而家开心成嗰个样。虽然佢依家开心啫，但系嗰个女仔唔睬佢喎。只要佢哋咧就联系唔上，你就可以暂时安全。啊？暂时嘅咋？见步行步啦，关键一点，要等阿老作死咗条心。老作，哎呀，干什么？冇，我两兄弟啊关心我哋嘅情感大事啊嘛。点啊？依家？他给我回信息了啊！昨天晚上半夜我给他发了一条信息，我说瓶子我收到了，我希望这是一个新的开始。他给我回了一条，我说我也是。点解我嘅理解咧？我硬系觉得佢呢句说话系同你分咗手之后，佢有美好嘅开始。不可能的，这就像那个谢霆锋和王菲一样，这是重新开始，知道吧？你什么智商啊？即系其实我哋大家唔需要估估下嘅，你问下当事人，你打个电话去。哎，也是啊，我们这是重新开始了，是不是啊？我给他打个电话，是不是啊？打，正好什么？通了。喂，文秀啊。文秀跟你没关系啊，我跟你讲，你不要再偷袭我女儿了。这是他爸爸啊，怪不得不接我电话呢，闹了半天，这被他爸爸给盯上了。哎呀，勉强冇幸福啊，老作。既然佢老豆老母唔同意嘅话，你又唔好中埋落去啦。那怎么行呢？她一个纤纤弱女子，都这么勇敢地表达自己的想法啊，她既然愿意回心转意，这个时候我怎么能当缩头乌龟呢？不就是不让通电话吗？这怕什么呀？大不了我们不通，我们心有灵犀。我气死他！死牛一片嘅。老左，哇，咁开心嘅，有好消息。
我刚啊偷偷给他打了个电话啊，他电话没接通他就挂掉了，最后他给我发了条信息，讲咩？天涯何处无芳草。烂尾你仲笑得出嘅？即系嗌你揾个第二个女仔，唔好再骚扰佢啊！你知道天涯何处无芳草的上一句是什么吗？唔知。来来来，你坐坐坐坐坐。我给你免费补一下文化课。天涯何处无芳草的上一句是枝上柳絮吹又少，意思是说现在的女孩子尤其是好女孩越来越少了，要珍惜啊。哎，我再给你进一步说吧啊，天涯何处无芳草的下一句你知道是什么？进墙里秋千，墙外道，墙外行人，墙里佳人笑。咩意思呢？寓意就是说，哎，他和我被他父母搞的，哎，我们两相不能相见。嗯，啊，就这个时候，他在墙里边还大声的冲我笑。那这，咁佢笑乜嘢先得噶？哎呀，你怎么还不明白？这笑说明对我这个有信心，只要有信心，就没有什么不能战胜的，包括他的父母在内。晓得吗？唔系喎，佢成日讲咩芳草啊咁。哎呀，这是天涯何处无芳草的衍生意义，这说明我们两个心有灵犀啊，明白了吗？唉，中毒了，中毒了，佢已经颠倒黑白了。哎呀，啱知大镬系啦，点讲佢都唔信，就认定个女仔咧系向佢表达爱意。是不是那个女孩她表达得太委婉了，让老邹误会了呢？除非呢我哋可以逼阿老作直接同嗰个女仔表白，就话呢爱佢一万年，可以为佢而死，咁我相信嗰个女仔呢一定顶唔顺。计我话呢应该喺佢面前兜巴刮佢，估计佢就醒啦。我要呢啲效果。啊，伤心欲绝就过往不提嘛，咁我大佬咪自然平安落地咯。以毒攻毒，这是什么？那我说爱他一万年，这也太赤裸裸了吧！我是个读书人呢。嗱嗱嗱，我都话噶，条友仔真系冇胆匪女嚟嘅，仲话要战胜人哋老豆老母，连自己都战胜唔到啊！哎呀，你别着急嘛，我觉得这个事情啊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咁又唔系话要你即刻同人哋结婚系咪先？你只不过咧就将你嘅爱意清清楚楚表达出嚟啫嘛。如果唔系嘅话，以后咧你电话打唔到，系嘛？短信啊含含糊糊嘅话，人哋啊会误会噶。系咯，那倒也是。系即刻发啦！发。我发现你们哥俩怎么对这个事这么上心呢？一天问八遍，什么情况？冇。即其实我哋系关心你，即你谂下，你都好大年纪噶咯喎，我哋都系想你有翻头家啫嘛。咪就系咯，我大佬份人咧就比较善良嘅，佢好希望咧佢身边嘅人啊吓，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成双成对，知唔知？谢谢，好，我等会儿发。哎呀，等咩啫？即刻发，快啲！不是我当着你俩人的面，我和我女朋友在这卿卿我我发那种脸红耳热的信息，你觉得合适吗？咁你慢慢趁热啊！不过记住，要即刻发啦。唔系你等得咋？你女朋友唔等得噶嘛？啊！记住，我走啦。冰柜实，即刻发啊！阿瓜，嗯，我这回真是让你给害死了。咩事啊？就是你们教唆我。给我女朋友发那些肉麻的信息啊，结果全被他老爸看到了。哎呀，我被他骂得狗血淋头，说这辈子也别想见他女儿了。我现在就收拾行李回老家。不，咁你女朋友有冇咩讲啊？哎呀，他手机都被他老爸没收了，他还能怎么说呀？啊，你点知啊？他老爸都给我打电话了，拿着他的手机。咁你翻老家有乜用意得噶？我跟你说啊，他老爸一生气，他老爸那个脾气，山野村夫啊，他肯定会限制他女儿的人身自由啊。所以说我回去救他呀，我走了。没，哎，你会搞成咁噶？啊，他要去英雄救美？啊，哎，咁佢真系想死二个啦。
人哋又冇应承话同佢好翻，贸贸然咁中翻去，用乜嘢俾人哋话佢拐带妇女嘅？真系怕就怕没拐之前已经被他爹给打残了。系啊，咁而家点啊？我见佢执晒行李，好似准备走咁噶咯。咁仲讲咁多做咩啊？扎针接住佢啦。唔系唔系，哎呀，你拉住我，你唔走得噶。老朱啊，这可是条不归路啊！不归路，嗯，那我要去救他，我不下地狱谁下地狱啊？老祖系咁嘅，即系其实个花樽咧系我箍嘅，唔系你女朋友箍嘅。什么情况？即系快递嚟到嗰阵咧，个花樽系烂咗嘅，我咪以为系我整烂嘅咯，所以就自作主张箍翻好佢。老祖，其实俺们是怕你投诉，结果咧就令到你误会咗。即系我嘅错，我嘅错，唔好意思吓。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嘛？我再讲多次吓。个花樽咧就唔系你女朋友箍嘅，吓系我大佬箍嘅。佢冇谂住同你复合噶，系你自作多情啫。你依家去救佢，相当于羊入虎口噶啫。佢老豆咧就磨定刀等住劏你啊！对，老祖啊，你依家中个头翻去啊，你会死得好核突噶。不过脑子有点乱，是不是你们是怕我去雷达编出个故事骗我的？唔系咧，即系的而且确系真噶。呢个花樽系我箍嘅，同个女仔一啲拉楞都冇。对啊。做咩？哎，康启光同志啊，我知道你是对我好。自从你知道我有女朋友这回事以后，你是关心个没完了，而且你是真关心。但是不管是真的还是假的，这次我必须要回去。即使我救不了他，我要当面告诉他，我的爱和瓶子同在。哎，乜你份人梗系死牛一片颈嘅啫？好，你同佢同在嘛？咁我就话俾你知，呢个樽本来就系烂嘅，但你与佢同在啦。我哎呀，我的瓶子！康启光，